梦见长新牙是什么意思？梦见长新牙齿一般表示你在爱情方面运势很好，是吉兆。打算出门的人梦见长新牙，建议遇风雨就停止出行，延后再出发。怀有身孕的人梦见长新牙，预示你会生一个儿子。创业的人梦见长新牙，代表你会顺利得财，可以在文具和木材行业发展。谈婚论嫁的人梦见长新牙，说明你们的感情容易破裂，婚姻难成。准备考试的人梦见长新牙，意味着只要你不变初心，好好准备，最终都可以被录取。